你们两个怎么啦？怎么啦？你看妹妹的头发哎，转一圈，这是姐姐帮她绑的耶。姐姐你呢？你是自己绑头发吗？你们长大了耶，你竟然会帮妹妹绑头发？真的吗？那以后你们就可以自己绑头发咯。那我就不用帮你们绑了耶。开心，爸爸画画，他们现在在画画。我在纸张玩画画。哦，那妹妹在画什么？我和奶奶。妹妹在画艾丽儿。好了，拜。